对巴拿帕克利斯了解多少？只听过传说，200年前有个女巫，把她变成吸血鬼并关起来。几世纪后再见喽。女士，小生就是巴拿帕本人。你嗨过头了吗？他们是想害死我，但我不依。今年是哪一年？1972年。我将会重振家族声望。马要准备多久？我们没有马，但有车子。这时代对我来说挺神秘的。它不会永远处在这吧？你几岁？15岁。15岁还没嫁，赶快用你的大屁屁生些小鬼吧。亲爱的，你看起来过得不错嘛。妖女，你的诅咒让我变成这德性，习惯就好。你尽管热脸贴我冷屁屁亲个够吧。没人像你对我这么嘴贱。很遗憾，有些事情总是出乎意料。